哈喽大家安安，我是黎佑，万圣节快乐。苹果呢突袭在万圣节的早上举办发表会，给我们带来全新的 M3 晶片以及 MacBook Pro， 还有两年没更新的 iMac。 你看了吗？没看没关系，我们马上为你送上火烫烫的整理。是说万圣节是不是要甜滋滋比较对？哎呀，不管不管，我们直接从快到没朋友的 M3 晶片开始说起。今天苹果一次给我们带来三款 M3 家族晶片，从入门到进阶有 M3、M3 Pro 跟 M3 Max， 也是第一款采用3奈米制程的 PC 晶片，在 GPU 有微架构升级，支援动态快取技术，根据不同程式需要的图形记忆体做不同的分配，可以更有效的运用整个 GPU。另外还支援硬体加速网格着色，让电脑处理算图结合模型的效率更高。 M3 晶片也支援光线追踪，在游戏里可以及时运算光线反射跟阴影呈现，跟第一次在 M 系列支援未来解码标准 AV1 解码，让你在看例如 Apple TV、 Netflix 串流高画质能跑得更流畅。纯论效能，根据苹果数据， M3 算图渲染速度比起 M1 晶片快 2.5 倍，相比上一代 M2 晶片快 1.8 倍。 CPU 效能核心相比上一代 M2 系列快 15%， 效率核心的提升更惊人，相比上一代 M2 系列快 30%， 让人很期待之后实测看到的结果。那提到 M 系列的晶片，就一定要提到它最大的优点，就是非常非常的省电。而且在 M1 2020年推出到现在三年后的 M3， 根据官方数据，只需要用一半的电就可以达到相同的 CPU、GPU 效能。如果对比 Core i7-1360P， 只需要用到1/4到1/5的电就可以达到相同的效能。讲到一半突然拖 PC 出来边，看来苹果也要在万圣节捣蛋一下哦。那在 AI 基础的神经网络引擎 NPU 上，相比上一代 M2 系列快 15%， 让 AI 运算可以普及到终端装置。在简单的 AI 处理上，就不需要把资料上传到云端，保障使用者的隐私。那当然 N 系列晶片还可以运用胶水大法，让多个晶片组成更高级别的 Pro 跟 Max 晶片。在核心配置跟技术规格上， M3 最高配备 24GB 记忆体、8核 CPU， 其中有4个效能核心跟4个效率核心跟10核 GPU。 M3 Pro 最高配备 36GB 记忆体、12核 CPU， 是6个效能核心跟6个效率核心跟18核 GPU。 M3 Max最高配备 128GB 记忆体、16核 CPU， 总共12个效能核心跟4个效率核心跟40核 GPU， 比起上一代 CPU 快 50%， GPU 快 20%， 更适合处理参数更大的 AI 模型。而这些效能猛烈的 M3 系列晶片，不出所料都运用在 MacBook Pro 上，而且对还在使用 Intel 晶片的苹果笔电用户都会是逆天的升级哦。相比最快的 Intel 晶片的 MacBook Pro 啊，速度最高可达11倍，而且电池续航也延长11小时，有最长达22小时的超强续航。哎， Intel 钉子户该换了吧。那跟以往 M 系列的笔电又有什么差别呢？14寸配备 M3 晶片的 MacBook Pro 最高比 M1 13寸快 60%， 而搭载 M3 Pro 及 M3 Max 晶片的，则有14寸及16寸可以选择。M3 Pro 比 M1 Pro 16寸的机型快 40%， 还能外接2台高解析度显示器。M3 Max 速度比16寸 M1 Max 机型快 2.5 倍，且支援最高 128GB 的大量统一记忆体，甚至能外接4台高解析度显示器。因为配备 M3 晶片啊，让处理工作中的各项任务都更快速，不管是制作精细的 3D 模型，或是查看医学图像细节等等。硬体也首度加入了光线追踪支援，呈现出极为逼真的光效、阴影和反光效果，让游戏打起来更爽快了。而在 M3 Max 及 M3 Pro 更高阶的晶片使用上啊，则让你在拼接和编辑巨幅的全景照片啊， Photoshop 用起来速度大增，庞大的数据模型运算也更流畅，让创作者能做极为复杂的 3D 内容，或是运用专业的 App 创作大量电影配乐等等。另一个小亮点就是在 M3 Max 及 M3 Pro 的机型上，还新增了超酷炫的太空黑 Space Black。超级酷。不过苹果这次还有特别提到哦，在新材质上可以减少指纹痕迹。黑色欸，没指纹欸，你相信吗？价格部分，最便宜14寸 M3 晶片为54900元起，最高规16寸 M3 Max 晶片则为129900元起，拉到最顶规甚至要到22万。这规格，这价格，我用不到也买不起，你呢？不过你以为发表会就这样吗？没有哦。距离2021年到现在暌违900天，搭载 M3 的24寸 iMac 也来啦，速度比上一代 M1 iMac 快2倍，价格从44900元到56900元起，就这样啪没了。
好啦，以上就是这一次苹果 M3 晶片的发表会整理。看完30分钟的发表会，真的是感觉到 scary fast 哎、欸。也是啦，高通爸爸上周才呛爆苹果，我们苹果爸爸隔没几天就打脸回去，看来这个晶片大战是越来越白热化了。不过这个极为强大的晶片效能，其实我自己也很期待未来可以运用在哪些地方。苹果真的能如愿吃下游戏市场吗？总而言之， Intel 的苹果用户快换吧。你呢，看完以上的内容，你有想购入的冲动吗？钱钱准备好了吗？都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分享哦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，喜欢不要忘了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我是李友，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哎，没想到这次竟然是在早上发表会，哎，到底是早起看发表会，还是熬夜看发表会比较累啊？没有早起、哦。好累，我要去睡了。